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苗农小生活。夏天吃黄瓜清热解渴，所以为了方便，我们都会一次性买很多回来。可是买太多回来吃不完，那有什么方法能保存呢？今天就教大家一个保鲜黄瓜的小方法，放半个月都新鲜，而且保存时间比冰箱还长。赶紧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准备一盆清水，然后准备食盐，在盆里倒入适量食盐。再将黄瓜放入盐水中，用盐水清洗黄瓜的表皮。食盐可以增加水的含氧量，涂上食盐水可以维持黄瓜自身的呼吸作用。再将黄瓜放置阴凉处保存，放半个月都是新鲜的哦。第二个方法，准备几张纸巾，我们将纸巾铺平整，然后把黄瓜放在纸巾里包裹起来，再放入一个塑料袋里，把袋口扎起来，再放在室内阴凉处。这个方法夏天可保存1个星期左右，在秋冬季节可以保存半个月左右哦。保存黄瓜的方法大家学会了吗？如果有帮助到你们，记得转发分享给更多的人知道哦。或者你有更好的妙招的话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分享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时间烧灼滚烫，回忆似幻